游泳池派对开始啦！哎呀，这个杨女婿大早上一早就去超市买了很多的这个泳池的玩具。那这个宝宝就穿了一个那个什么 safe jacket， 在那儿就不敢动了。爷爷奶奶也来了。安斯，你游泳很好，学了3年了，专业的老师教的。哎，儿子，你从几岁开始学游泳的？啊 ，7。哎呀，我是不能下了，今天我特殊情况，这段事情我老这个事情老多了，你看。哎呀，贫血、拔牙，今天想游泳嘛，又一大早来那个，等下个星期吧。等一会儿我们把那个位置，然后把那个烤炉拉出来，我们烤那个烧烤吃，把这4个喷水的也打开了。今天天气也好，你看蓝天白云的哈，这俩小孩可开心坏了。地上也洗干净啦。哎，那个跑哪里去了？杨女婿在那儿了。杨女婿游泳也很好。咦，这个小宝宝妞的声音，你看看。我又订了那个白色的那个 cover， 那个 cover 主要就是为了保护游泳池不用的时候给它盖到上面去。一方面呢是为了吸热。然后另一方面就是为了防止外边的那个飘的树叶呀，或者那个什么什么脏的东西落到游泳池里，这样会更干净一些。哎呀，这个小妞妞可开心坏了。这个小 Persephone 拿了那个水枪去呲奶奶。Baby， 这个是拿了水呲的爸爸。爷爷在那儿呢。儿子要从那上滑下来了哈，那下面有水，看到没有？从爷，你下来嘛，从那直接滑下来。耶，妈咪 ，you want some drink？ You want me give you wine？ OK。奶奶喜欢喝一点红酒。父子俩在那儿呢，谈天论地。也要上来去试一把。这爷爷 ready， 爹地，拜拜。喂，耶，哈哈哈哈哈哈 ，OK， 爹地。这个宝宝妞，看到爷爷哥哥从上滑上来，他也要上去。非要抱了那个球。好了，你自己滑下来嘛。Daddy 接着你哈，过来快点。非要拿那个球上去。爷爷在那边接着他。啊，我们两个喝点酒。好嘞，来呗，来呗，妈咪。好了，来吧 ，whiskey。哇哇哇哇！哎，我再来一点。好嘞。What daddy say？ Yeah， daddy， I like her that。爷爷说他也许可以搬过来。哎呀。看看，就是要一点一点的让他们改变思想。奶奶也开心了。I stay away on you, Daddy. 哈哈哈哈。Put a can put there， 让他自己在那儿游。儿子又下来了，喂！好了，游完泳，烧烤吃。哇！
Hamburger Dan? 不知道。OK。 我在教妹妹游泳呢。Keep doing it, baby! Yeah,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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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yeah! Keep doing it! Yeah. Doggy paddling? Yeah. I know she can't touch over there. No, that's what I meant. Yay! Good job! You made it! All the way. Yay!